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好久不见了。这个账号自从我从伊朗回国之后呢，就很少更新了，很抱歉断更了这么长的时间。那一直以来呢，都有很多喜欢我的粉丝朋友在后台私信我，然后在视频下方评论，问我为什么消失那么长的时间不见了，到底哪里去了，是不是这个账号不要了？其实呢，我一直都没有消失的，只是呢，我这段时间是一直都在跟我的女朋友小薇在房车自驾游中国。然后大家也应该有所耳闻，或者也知道了，我和小薇之间最近呢也发生了一些事情。这几天我们之间很多事情啊，包括我们之间的感情都是不太稳定，都是反反复复的。然后呢，上午吵架，下午和好，或者上午说我要去开房车，然后下午就变成了要去开面包车这样子。其实很大部分原因呢，都是因为我们之间还有一些经济压力，然后呢还有看到了评论区的一些压力，然后还有就是父母之间意见的，就受到父母一些意见所左右吧。然后还有就是阿龙目前创作方向还是不太明朗等等的原因，导致了我们之间朝令夕改，就是今天早上一个决定，下午又来一个决定，然后就不停的变化，导致最近很多人说我们之间就是为了流量嘛，去演戏，去搞这搞那的。其实我们想把一切都给处理好，然后呢，双方都不想被大家所指责，所以想法就一天一个样，以至于很多人都在说我们在演戏，逻辑上不能自洽。其实并不是的，我们之间的这些喜怒哀乐都是真实存在的。我们今天也不怕大家笑话吧，我们今天爆发一场争吵，也几乎到了快分手的地步了，还好双方都最后冷静下来，没有导致两个人就彻底破裂那种吧。小薇她目前的压力是大很多的，她这个人工作上比较努力，不像我，工作上比较随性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小薇一直以来，首先她家庭压力比较大，然后她其实欠的债比我还多，然后呢，我呢其实家庭经济会比她好一点，就是说父母方面的经济会比较好一点。其次呢，他工作也十分的努力，不像我工作都是比较随性的，有的时候看到想拍的东西才会想着去拍，而不是每时每刻都是想着怎么去给大家呈现今天的内容这样子。我们也是不想为了拍摄上的一些分歧吧，然后在工作方面一直在有争执，所以呢，我们选择各自分开做自己的自媒体账号，然后也选择就是把这个经济彻底分开。其实把经济分开，一方面是为了我们自己以后吧，或者怎么样都是比较好的。还有一点呢，就是不希望双方的粉丝去相互指责。比如说一开始有人指责小薇就是霸占了账号，又霸占了房车等等的，然后后面也有粉丝去指责我，就是说我没有担当，不应该让女孩子一个人开车回家，或者其他就很多吧，这样子的指责吧。所以今天呢，小薇她就从朋友那里借了7万块钱转到我的支付宝账户，然后呢还有12万呢，她就会每个月还给我3万，4个月还清这样子。我们之间把经济账算得这么清啊，其实并不是我想这样子，而是小薇她这个人就是这样子吧，因为我们两个人不在一起了，她觉得把账单这些分清楚比较好一点。然后呢，就是基于我上面说的2个原因嘛，除了我们自身的原因呢，还有就是两方的粉丝不会相互指责这样子。其实我们是没有分手的，因为我看了，其实我也有看一些网友的评论有的人他写了一些文章，很多文章去剖析我们2个人之间的一些东西，说我们分手啦，在演戏啊，等等等等。其实我从一开始到现在，我都没有说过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因为我们不是明星，没有必要去隐瞒这些东西。我们之间的感情确实有存在一些问题，这些问题呢，大部分来说都是拍摄就是工作上的，还有经济上的一些问题吧。所以我们接下来呢，也是会共同的努力，去尽早把我们2个人以前吧，就是做生意的时候嘛，有欠一些债务嘛，所以就尽早把它给还了。然后呢，我们2个能够在一起去共同努力，实现各自的梦想。风风雨雨走到现在也是不容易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会为了2个人的未来而继续努力，继续奋斗吧，尽早把我们债务给还清楚。因为目前呢，我们这个确实是
债务方面没有解决，然后感情方面又不稳定的话，确实两个人在一起创作，一点点小矛盾都会变成大的矛盾。所以呢，我们目前选择了分开工作，其实对我们来说应该是最好的一个选择。同时也很感谢大家在之前的视频里面，就小薇的视频里面，在给我们各种考虑，在为我们考虑，也要给我们各种建议，给我们各种想法，替我们担心，还有支持，还有鼓励，反正就很感谢大家了。因为如果没有大家的支持鼓励，我们也不会走到今天。所以说我们会为了接下来嘛，我跟小薇会更加努力的。然后还有一件事情呢，就是今天我会重启这个账号的更新。分享需要跟大家分享的东西我会分享出来，然后呢，至于去国外拍摄的话，目前大家也看得到国外的疫情的发展，所以说今年应该是不可能的了。因为我看这个疫情应该今年其他国家应该都还有蛮大的压力的，可能还要过1-2年。那疫情稳定之后呢，就是在国外没有那么大的危险系数之后，我可能也会选择出国去背包游，再给大家带来就是国外的人文背包旅游视频吧。目前我的计划呢，就是要买一辆自动挡的小车吧，就 SUV 那种，然后呢就是改成能够在车上睡觉的。年后大概年初8之后吧，我就出发去哪些地方呢？目前我心中想去的地方啊，大概有陈子古村啊，还有丘纳桶好像是在丙中洛吧，然后还有德贡公路。自宗教堂，还有雨崩啊，还有阿泽科村等等，就这些地方吧。其实我也具体的线路还没有把它给画出来或者列出来，反正在这之后吧，我会详细的把它给这个线路给列出来。因为很多地方其实你把它列出来之后，它就会串成一条线，你就知道该怎么走了。这就是我年后的，就我最近的计划吧。就首先买车，然后就看能不能改一下。主要是目前呢，自己对车这方面了解也不是很多，所以如果大家有什么好的建议呢，欢迎在评论区提出来。因为我的预算是8万以内，自动挡的 SUV， 然后呢最好是后排能够放倒，然后适合睡觉的那种，如果不适合的就只能自己改了。这个就是我的一些计划吧。很多人说啊，为什么我不去开小薇的那辆面包车？其实小薇那辆面包车是很理想的，就是因为他自己都已经改好了，很适合在上面睡觉、生活啊、工作啊等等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手动挡的话呢，确实操作起来没那么习惯，我还是喜欢自动挡更多一点。所以说我买车之后会先好好练习的，因为我自己拿到驾照，其实我是有驾照的，很多人就觉得我没有驾照，因为以前确实房车我也很少开，面包车我也很少开，所以说很多人以为我没有驾照，其实我是有的。只是我确实是开的比较少，我最后一次开车应该是在驾校了，所以说买到车之后要练习之后呢，我才会出发自驾了。这2天有点着凉啊，说话都有点鼻塞的，今天废话比较多啊，希望大家不要介意。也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的支持以及等待吧。国外的就喜欢看国外游的粉丝可能就要等得久一点了，因为目前真的没法去国外继续去旅行。但是呢，我自己的理想就是做一个环游世界的背包客，所以说希望以后有机会呢，一定会给大家带来一些精彩的国外游的视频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很感谢大家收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再见，拜拜。